小宝贝听故事。小鸟飞飞的3种歌。在遥远的地方，有一座青翠的高山，山脚下环抱住一片如同蓝宝石般闪耀的浩瀚大湖。山上长满了茂密的树林，居住着一群快乐的山鸟，它们世世代代都在这片美丽的家园歌唱、飞翔、生活。这年春天，一只名叫菲菲的小鸟破壳而出了。它拥有着如同初春嫩芽般柔软的绿色羽毛，和一双如同最深邃夜空般明亮的黑眼睛。菲菲对世界充满了好奇，最喜欢每天清晨站在那棵最年老的松树顶端，迎着第一缕阳光，张开小小的喉咙，练习属于山鸟的歌唱。山上的鸟儿们有着一个流传已久的传统，它们用一种清脆、简短而明快的节奏来彼此沟通。这种啾啾啾的叫声听起来既热情又充满活力，仿佛在说你好啊，朋友，或者看哪，今天的阳光多么温暖。菲菲从学会振翅的那一刻起，就开始学习这种旋律，她觉得这世上再也没有比这更动听、更亲切的声音了。然而，从山的另一边，越过那片辽阔如同镜面的大湖，常常会随着微风飘来另一种截然不同的歌声。那声音悠长而婉转，带着一种平静的韵律，啾悠。每当这歌声随风传来，山上的鸟儿们便会停止鸣叫，侧住头，脸上露出不解的神情。他们会低声交谈，那些湖边的鸟唱的歌真是奇怪啊。是啊，为什么要把一个音拉得那么长呢？而菲菲总是静静地栖在枝头，竖起耳朵仔细聆听，心中充满了无限的想象。她在想，那长长的像水流一样的歌声究竟代表着什么样的心情呢？是对广阔湖面的赞叹，还是对远方朋友的思念？是一种安静的问候，还是仅仅是随心所欲的哼唱？一个风和日丽的早晨，一群来自大湖对岸的鸟展开它们宽阔的翅膀，乘着风来到了山上。它们的羽毛呈现出深沉的蓝灰色，在阳光下流转着如同湖水波光般的光泽，看起来既优雅又从容。山上的鸟儿们见到客人来访，既感到兴奋又有些紧张，它们纷纷飞到树梢上，聚集在一起，用它们最熟悉、最真诚的方式发出了热烈的欢迎，啾啾啾，啾啾啾，欢迎来玩。没想到湖边来的鸟们一听到这短促而密集的叫声，反而显得有些退缩。它们聚拢在一起，轻声地交换着疑惑的眼神。它们的歌声为何如此急促？一只名叫蓝雨的年长湖鸟低声说，听起来好像很焦急，是不是不欢迎我们来到这里？还是他们在催促我们赶快离开呢？另一只湖鸟附和道。一只名叫祥风的年轻湖鸟本来怀着满腔善意，想要用他们最庄重的长音回应一声啾悠，表达他们的友好。然而他的歌声刚一出口，山鸟们就愣住了，随即发出了一阵更加困惑的啾啾啾声，彷佛在询问这奇怪的长音是什么意思。菲菲躲在妈妈温暖的翅膀后面，清清楚楚地看到了这一切。她发自内心地想要和这些来自远方、羽毛颜色不同、歌声也不同的鸟成为朋友。她鼓起勇气，从妈妈的翅膀下钻了出来，飞到一丛离湖鸟们稍近的、开满白色小花的灌木上，学着爸爸妈妈的样子，用她最清脆、最悦耳的嗓音，充满善意地叫了3声啾啾啾，你们好。然而那几只湖鸟听到这短促的鸣叫，互相看了一眼，更加确信了之前的想法，这些山鸟果然是在表达不耐烦，催促他们离开。他们虽然感到有些失落，但还是保持着礼貌，对住菲菲的方向微微点了点头，便拍动翅膀，一起飞到了远处一棵更为偏僻的树上。菲菲看住他们默默飞走的背影，心里难过极了，仿佛有一朵乌云笼罩了他原本晴朗的心情。他明明是想表达最真诚的欢迎，为什么会让对方误解呢？他觉得委屈极了，小小的胸膛里充满了不解和沮丧。菲菲垂头丧气地低着小脑袋，不知不觉间拍动住无力的翅膀，飞到了森林最深处。那里生长着一棵极其古老也极其慈祥的巨树，大家都尊敬地称它为树婆婆。树婆婆的树干无比粗壮，需要几十只小鸟手拉住手才能勉强环抱。它的树冠茂密宽广，像一把巨大的永远张开的绿伞，为无数生灵遮风挡雨。它经历了无数的春夏秋冬，知晓森林里所有的故事和秘密。它看到菲菲那副没精打采，连羽毛都似乎失去了光泽的模样，便温柔地垂下几根缀满新叶的柔软枝条，轻轻地、
安抚般的触碰住菲菲的背脊。我可爱的小菲菲，树婆婆的声音缓慢而深沉，带着岁月积淀的温暖和智慧，像山洞里潺潺流出的清泉，抚慰人心。是什么事情让我们这只平日里最快乐、歌声最甜美的小鸟，今天这样烦恼呢？菲菲抬起湿润的眼睛，把今天发生的事情，连同自己心里那份浓浓的困惑和深深的委屈，一点不剩的全都向树婆婆倾诉出来。她不明白，为什么同样是鸟的歌声，同样是想表达友好，山上的歌和湖边的歌却无法互相理解，反而造成了误会呢？树婆婆静静地听完，她那茂密的树叶随之发出了一阵沙沙的，如同慈祥笑声般的悦耳声响。我亲爱的小菲菲，她充满怜爱地说，请你睁大眼睛，仔细看看我们所在的这片森林。你看，高大的橡树有它挺拔的身姿，低矮的灌木有它繁茂的形态，芬芳的栀子花有它浓烈的香气，淡雅的雏菊有它清幽的韵味。就连每日拂过我们身边的风，有时轻柔如同耳语，有时猛烈如同呐喊。这个世界啊，从一开始就是如此丰富多彩，充满了各种各样不同的声音，不同的颜色，不同的生命方式。他继续用那充满耐心的语调解释道，我们山上的歌有着大山的直爽和热情，像岩石一样坚定，像溪流一样活泼；而湖边的歌有着大湖的沉静和深邃，像宽广的水面一样从容，像微微的波浪一样绵长。这两者之间并没有谁对谁错，谁优谁劣的分别，就好像你特别喜欢吃树上结的甜美多汁的红浆果，而或许湖边的鸟更偏爱浅水里生长的鲜嫩水草一样，这只是习惯和环境的不同罢了。可是，菲菲急切地抬起小脑袋，声音里带住渴望，那我到底该怎么做，才能和他们成为朋友呢？我真的很想和他们一起玩耍，一起唱歌。树婆婆的枝叶再次发出了悦耳的沙沙声，庞福在进行着深邃的思考。你可以试试看呀，我亲爱的孩子。当你想要表达真实的自我时，当然可以继续使用你最熟悉、最能代表你内心的山歌方式。当你想要靠近他们、理解他们时，也可以怀着一颗开放的心，试着用他们的胡歌方式去仔细倾听，甚至怀着尊重，试着模仿一两个音调。或者，树婆婆说到这里，声音里增添了一丝鼓励和引导的意味。庞福在揭示一个美妙的秘密，你也可以试着把你听到的、你感受到的，把你内心那份纯真的善意和新奇的想法，像调配彩虹的颜色一样，巧妙地混合在一起，创造出一种完全属于你自己的、前所未有的第三种歌唱方式。真正的友谊，我的孩子，有时候并不需要你放弃原来的自己，也不需要对方必须变得和你一模一样，它更像是一种寻找一种能让彼此都感到被尊重、被理解，都感到舒适和快乐的新节奏。树婆婆这番充满智慧的话语，像一颗饱含生命力的种子，轻轻地落入了菲菲内心那片柔软而肥沃的土壤里。她认真地谢过了树婆婆，怀着一颗不再那么沉重，甚至有些跃跃欲试的心，振翅飞向回家的路。一路上，她都在反复回味，思考着树婆婆的每一句话。整个傍晚，直到夜幕降临，星星开始在夜空中眨眼睛，菲菲多安静地待在自己的小巢里，脑海中不断回想住山歌那清脆的啾啾啾和湖歌那悠长的啾悠。她像一个小小的音乐家，在脑海里将这些声音元素当作珍贵的音符，不断地进行组合、拆解，再重新编排，尝试着各种新的可能性。第二天，当太阳再次从东方升起，将万道金光洒向平静如镜的湖面，将整个山谷都染上一片温暖的金色时，菲菲的心中已经有了明确的决定。她深深地吸了一口气，感觉清晨那带着草木芬芳的凉爽空气充满了她的胸膛，给了她无穷的勇气。她展开双翼，坚定地飞到了那片位于山与湖交界处最开阔的草地上，稳稳地落在那块所有鸟都能看见的、被阳光晒得暖洋洋的平滑大石头上。此时，山上的鸟儿和湖边的鸟，因为昨天那场不欢而散的尴尬，今天依然各自站在一边，中间庞福隔着一条无形的界限，气氛显得有些沉闷和疏离。菲菲站在高高的石头上，立刻吸引了所有鸟的目光。她先是用清晰而明亮的嗓音，唱出了代表她家乡、融入她血脉的熟悉旋律，啾啾。这声音充满了山鸟特有的活力。然而，她并没有像往常那样停下来，而是巧妙的、自然而然地将最后一个音节拉长，并融入了昨天她仔细聆听、
默默练习了无数次的属于胡歌的那种优雅而婉转的转折。悠啾，这串新颖的音符既不同于山歌传统的短促明快，也不同于胡歌完全的悠长平缓。它像是一颗充满魔力的小石子，突然投入了平静无波的星湖，在所有在场鸟的心中激起了一圈又一圈惊讶、好奇而又兴奋的涟漪。湖边的鸟们全都愣住了，它们停止了整理羽毛，互相交换着难以置信的眼神。庞福在问：你听到了吗？这是什么歌？山上的鸟儿们也同样愣住了，他们从未想过，世代相传的歌声竟然还可以这样富有创意的组合变化。一阵短暂的充满压抑的沉默之后，那只名叫祥风的年轻虎鸟，也就是昨天菲菲试图打招呼最后却黯然飞走的对象，他犹豫了一下，眼中闪过一丝理解和尝试的光芒。他鼓起勇气向前飞了一小段优雅的弧线，轻巧地落在了另一块靠近菲菲的石头上。他学着菲菲的样子，认真的带着些许尝试性的唱道：啾。他保持了他们胡歌那标志性的悠长的起音，但到了结尾部分却勇敢的创新的加入了山歌那明快的节奏感。悠啾，他的声音虽然还带着一点初次尝试的声色，但任谁都能听出其中饱含的真诚与友好。这一下就像是终于点燃了那根早已准备好的通往理解与快乐的奇妙引线。一只名叫晶晶的特别活泼大胆的山鸟也按捺不住内心的兴奋，欢快地从鸟群中跳了出来。它先是清脆地唱出属于山鸟的简短节奏啾啾，然后努力地尝试着将最后一个音节拉长，模仿住胡歌的韵味悠。就这样，奇妙的事情发生了。啾啾悠啾，啾悠啾，啾啾悠，这三种来源相似却又各自特色鲜明的歌声开始在美丽的湖边上交织回荡，彼此应和。起初节奏还有些许凌乱，像是一群刚拿到新乐器的孩子，但很快的这些声音庞佛找到了彼此的心跳，开始自动的协调配合，像一支训练有素又充满激情的交响乐团，共同编织出了一首前所未有的既充满山野活力又带着湖光宁静，既亲切熟悉又令人耳目一新的美妙旋律。这和谐的旋律盘旋着升上天空，环绕着波光粼粼的湖畔，飞越了青翠欲滴的树梢，连平静的湖水和穿行林间的清风似乎都在情不自禁地为他们轻柔伴奏，加入这场欢乐的盛宴。所有的鸟，无论是来自山上还是来自湖边，此刻都被这充满魔力与欢乐的气氛所感染，再也无法仅仅做一个旁观者。他们纷纷情不自禁地加入了这场合唱，他们忘记了昨天的尴尬、猜疑和隔阂，完全沉浸在这共同创造美妙音乐的巨大快乐与成就感之中。他们的翅膀随着轻快的节奏微微抖动，他们的眼睛里闪耀住如同发现了新大陆般的兴奋、喜悦和彼此认同的光芒。从那天起，这首由小菲菲勇敢开启的新歌就成为了连接雄伟大山与浩瀚大湖之间最坚固、最美妙的友谊金桥。所有的鸟们一致同意，给这首带给大家快乐与和睦的歌起名为菲菲歌。每当清晨太阳初升，或者黄昏暮色降临，你都能听到这快乐而和谐的旋律在山谷与湖面之间自由自在地回荡、飞翔。它时刻提醒着大家，当我们在生活中遇到和我们外表不同、习惯不同、歌声不同的新朋友时，与其躲在后面暗自猜测对方的奇怪，或者强迫对方必须放弃自己的方式来适应我们，不如像菲菲那样勇敢地迈出第一步，运用一点点智慧的创意和满满的真诚善意，去共同寻找、创造一种能让所有人都感到被接纳、被尊重，能一起开怀欢笑、放声歌唱的新方式。他们亲身经历并深刻理解了，想要真正理解他人、和睦相处，并不意味着我们必须被迫二选一，只能固执地唱一首旧歌。我们完全可以像这样，大家一起携手创造一首崭新的、能够包容彼此、属于所有人的美好乐章。